杭州，浙江省省会，是浙江省的政治、经济、文化、教育、交通和金融中心。不仅如此，这座江南城市也是无数人梦里的水乡。这里物产丰富，素有鱼米之乡、丝绸之府、人间天堂之美誉。这里四季分明，雨量充沛，全年平均气温17.8摄氏度。无论春秋冬夏，杭州四季的美景都美得让人心醉。这个拥有2200多年历史的城市，也曾是吴越国和南宋的都城，拥有悠久的历史文化积淀，更有无数的神话传说，也都发源于此。哎，这个下雨，除了带来航班延误以外，也预示着天越来越冷了。尤其是越到这个时候啊，咱们这个东北的朋友们越想往南方一点，往温暖的一些地方去。所以，看了我这身装束，想必大家都猜到为什么要在这个季节来杭州了，因为实在是太舒适了。其实我看到很多周围的当地人穿的还是长衣长袖，甚至是披上了外套，但对于东北人来说，短袖20多度太舒适了，所以这个季节来杭州就是最佳的选择。看到了吗？那就是雷峰塔，雷峰塔，雷峰塔。我身后就是许仙和白娘子相会的断桥，走过来你会发现来自国内外省内外的好多游客到这打卡，老年人居多，年轻人呢也会在这儿感受一下啊。河南啊，是的。远不远？不远。不远。多久坐车？多久到这儿？坐车1天1个晚上。一天一夜还不远。是呀。啊，我们不觉得远，就过来看西湖，来好玩杭州，找许仙呀。找许仙找到了吗？找到了呀，这不就找到了吗？好，很有缘分，来合张影。好。你觉得这个气温这儿舒服还是河南舒服？这地方舒服。哦，这地方比较软一点。嗯，比较软一点，比较温柔一点。润。啊，比较润。润。啊，比较润一点。湿润。啊，对对，湿润。所以你们朋友们就来这儿来感受一下这个湿润的空气。三辆大巴车走过来，舒不舒服？舒服呀。玩的高不高兴？高兴。好，当然高兴了呀。祝你玩的开心啊！谢谢。啊，再见。哎，你看，来到杭州游玩的很多人呢，就是看中了气温的舒适啊。他们说比较的湿润，确实我也能感受到这个温度是这个季节我们在东北感受不到的。来晚了啊，现在是上午的9点，我们从此刻开始开启了我们的杭州之旅。此刻我觉得温度也就不到20度吧，太舒服了，穿着短袖也丝毫感觉不到凉意，然后呢也不觉得热。我们怎么走这个好吗？停在了马路边，我觉得上一个人留下在这儿有一点安全隐患。我随处可见的共享单车是你来到这个城市的第一感受，相比在我们在长春来讲的话要方便很多。比如在长春也有共享单车了，但是因为天气会比较干燥啊，灰会比较大，所以在这儿骑共享单车出行的话就比较舒适了，扫码就可以骑走。我们第一站是要找到一些比较有代表性的景点，至少合张影嘛，照张相嘛，留个念嘛。所以1.5公里处的京杭大运河是我们的第一站。
大闸蟹。其实这个阳澄湖还有太湖是在江苏，但是这里江苏又不远，那这个季节来杭州呢，大闸蟹也是不能错过的。来到杭州有个地方是一定要打卡的，尤其对于传媒人来讲，就是浙江广电。大家都知道比较有代表性的综艺节目《中国新歌声》《奔跑吧兄弟》，这些非常有知名度的综艺节目就是出自这里。觉得浙江广电星光闪耀的感觉，你看啊，在那个二层小楼的海报上呈现的是最近正在热播的《我就是演员》，里面有章子怡啊、张国立啊、徐峥啊等等这些非常有知名度的表演艺术家。在浙江很有可能你在某一个地方会偶遇到，好像没可能。继 G20 峰会召开之后，杭州又在迎接着亚运会的到来。可以说这两年的杭州发展得太迅速了，也体现出了一个大都市应有的气质。当然了，今天我们不聊城市的发展，而是聊一聊我们来到这座城市的一个直观的感受。首先是很舒适，你想啊，每天的气温大概在20度左右，这对于东北人来讲这个温度太舒服了。另外它的空气又非常的温润。那这个季节呢，还是桂花绽放的季节，你看这就是桂花了，看上去很不起眼，但是香气浓郁，所以我们行走在这个杭州的城市里，能感受到处处的桂花香。来到京杭大运河的岸边，在这里小坐一下，感受杭州这座城市的舒适与恬静。说完了舒适和恬静的感受，接下来说说这座城市的古老和现代。因为我们是最七天栏目嘛，所以就用数字七来说明这两点。第一个是170米，哎，我身后这个高层建筑叫浙江环球中心，高度170米。我们在初到杭州的时候就路过这里，这个现代化的建筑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因为它造型很独特。另外它就屹立在京杭大运河的岸边，所以呢接下来就说说古老了。那数字七和这个古老的大运河有什么关系呢？这条运河的长是1700多公里，很长吧。京杭大运河是世界上里程最长、工程最大的古代运河，你看上面写着千年古运河，一面是现代，一面是古老，也让我们感受到了杭州这座城市的底蕴和活力。闻过了桂花香，看过了古运河，其实已经饿了很久了。来到杭州那一定得吃杭帮菜啊，但是我们不去那种大馆子，要找就找本土最正宗的杭帮菜。杭帮菜是浙江饮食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属于浙江菜的重要流派，口味以咸为主，略有甜头，清淡是杭帮菜的一个象征性特点。烹调方法以蒸、烩、汆、烧为主，讲究清油、清浆、清淡鲜嫩的口味，注重鲜咸合一。闻名中外的西湖醋鱼、东坡肉、龙井虾仁等都是杭帮菜的特色菜品。为了迎合八方来客，很多杭帮菜的菜馆都对自己家的口味进行了调整，那种坚持老味道的店可就不太好找了。这个地方不怎么繁华呀，建国南路河坊街就是这儿了。我们要找的这家菜馆呢是本地很有代表性的，如果你查大众点评啊，你查微博啊，都可以查得到，做杭帮菜做得很地道的一家小店。现在我们看这个周围应该是在修地铁，哎，杭州地铁会不会对大家造成影响呢？就是你别看这家店挺小的，你看有桂鱼啊、海鲜呀、啊、这种河鲜啊，它都能做得了。服务员居，实际上在大众点评写的是服务员居9楼，这个大厨已经不简单。排几号？排几号？我现在是
12点了。这是本地人吗？不是，哪儿来的？哪儿过来的？浙江的，但我们不是杭州的。搜了一下杭州旅游攻略。哇，现在还有这种东西。对，杭州美食推荐就有了。对，这是推荐这儿的杭帮菜，本地菜做的比较好的。对，是。刚才我们问了好几个，人。还真的是好多外地的，但是好多都是那个杭州周边的，也没有太远。现在看来我们就是最远的客人了，从吉林来感受一下本地的杭帮菜。饭不怕晚呐，现在是下午1:30，你看，丝毫没有觉得过饭口的这样的迹象，人还很多，还在排队。我们终于等来了这家店的几道招牌菜啊，排在前两位呢是大肠和油里脊。相比这其他几样菜，好像食材上没有什么特殊，但是是点单率最高的，尤其是这个大肠。刚刚我们在门口的时候遇到两个小女生，她说来这儿就是要吃大肠的，主要它的大肠又贵。大肠，可见这个大肠的魅力。先从这个它的这个外观上来看呢，跟我们东北的熏大肠没什么太大的区别，是非常那个味儿，还有能闻到这种熏的味道。关键看口感，先吃一个不蘸料的。真的是外脆里嫩呐，特别的嫩，里面外面是脆的，口感很脆弱，就是很普通的大肠。然后呢，但是你有熏的味道，又有这个过油炸的香味儿，你就单纯就吃这个肠的时候，就感觉到真的是太香了。它做法也比较特别，跟北方的肥肠做法是完全不一样的，是整根大肠直接扔到那个热油锅里，瞬间就定型了，就硬了，然后再捞出来切段。吃这个鸡肉最怕的是什么呢？最怕它柴。南方的这种关于鸡的做法有很多，比如说这个白斩鸡、白切鸡啊，油淋鸡，我还真的是第一次听说，特别的嫩。下饭的一道菜，咸淡也适中。然后油淋鸡的做法也很有意思，是蒸熟了的鸡肉，然后呢泡上酱汁儿，再热油炸过，所以它的外表也是脆的。最关键的一步是什么呢？撒上葱花，倒上热油，这个油淋鸡就这么来的。其实这两道菜啊，做法上某些程度上有些相似，你看都是炸过的，瞬间把表皮弄脆了，里面呢反而呢突出了它的嫩。我刚进来的时候，有一个小伙子是捧了这一盘鸡肉配着大米饭就吃了，我觉得有点夸张吧，有那么好吃吗？现在来看这个鸡不但是下饭神器，关键它是好吃啊，所以一点都不夸张。现在这个操作我也可以来了。螃蟹、海蟹应该是这里面看上去最贵的食材了，但是却用着最简单的二碗，装了一小碗。看量呢，应该是大概有2只左右，至少2只。你看，所以它里面是不是菜的？我以为里面铺的是一层菜，它里面全都是螃蟹，没有菜的，没有菜的，一小碗螃蟹，这个叫肉脯蟹，切了很小的段儿。炒过啊，又焖了一下。你的有的。
别看啊，这个螃蟹卖相上不怎么样，很鲜又很嫩，然后再加上这个本地杭帮菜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它没有浓重的调料味，咸淡适中，咸淡适中，还原本味儿，也是对于这个杭州本地菜的一个评价。杭州是一座有着丰富历史文化底蕴的城市，除了有古运河以外，还有很多老街。比如说我们现在所在的河坊街，你看我们就吃到了有本地代表性的传统杭州老菜。那么还有在这条街上不能错过的是一座彰显着地域文化的特殊的老建筑。裴达口中的这栋建筑就是坐落于杭州著名的历史古街河坊街上的江南铜屋。这栋彰显江南文化和中国铜艺术的建筑可是来到杭州绝对不能错过的景点之一。享受着微风拂面，抬眼望树影清白，低头瞧小桥流水，裴达按图所骥不断前行，突然这样的一幅画面映入眼帘。这是一个钱庄吗？中国金币万隆火腿庄。哇，夸不夸张？其实我们是误打误撞来到这个地方，叫中山中路。对，但没想到这条街这么热闹。这条街到底怎么回事？它有两条街组成，这边呢是叫清河坊，然后这边呢是中山中路。中山中路现在在杭州呢叫做南宋御街。其实这条路在以前南宋的时候是皇帝出行就走这条路走出去，然后这条路是宋朝的时候最著名的一条街，就跟现在一样，就是很多卖各种各样的东西。就在那个时候它就是一条商业街。对，就是一条商业街。然后这边到了民国时期的时候，很多有钱人在这边呢建了这种宅子，很多这个建筑都是民国时期的老建筑的一种样式。很多人来到杭州都会到这条街来逛一逛。应该算是历史非常悠远的一条商业街。对的对的啊。有什么特别值得去体验和逛的地方吗？前面这边有一个方回春团，是杭州老百姓就是说看病老字号。还有最前面有一个非常有特色的朱炳仁的铜屋。朱炳仁是我们杭州非常有名的一个铜艺大师，他原先是雕刻铜字起家的。我们真是碰对人了，你知道吗？在我们来到这条街的时候不知道怎么办，是什么街啊，他是导游，我就把他逮住了。欢迎我们东北的朋友、吉林的朋友来我们杭州。他们在喝的那个，就这个应该就是那个凉茶了。这里面写着始创于1649年，那距今应该有将近400年历史了，不到400年。说是凉茶，其实是热的。没有什么味道。你好，问一下，这个茶里面就是这个普丁茶、甘草，对的，学名字啊，都是那种中草药。啊，都是中草药的。这是发放给大家免费体验的。免费，免费。你看，如果你要挂号看中医的话，它分上午和晚上。那上午呢？你就在这一排里找，完了名字下方对应的是价格，价格越高的很简单很明显了，那肯定就是越资深。当然了，我们看名字也不认识是谁，我们也不挂号了，去继续逛。这个叫懿德城鼻烟，始创于康熙49年。以前在电视剧当中，那里面的人物有用过这种东西的，真正的还真没见过。试一下，试一下，我们这个中药的。说实话，是1600的呀。干嘛？这怎么办？鼻口吸进去。特别通透，就从这儿到这儿，一下就上去了。有很多功效，看一下。有没有管打呼的？打呼的有纸和伞呀。我是有一个毛病的，就是睡觉打呼，这个就管这个的吗？我们这300年老字号。包治吗？可以的吧。可以包治。
哎呦，这个问题已经困扰了我30多年，希望300年的老字号能解决我这个问题。接下来我们得吃点了吧，啊，要吃杭州的特色，离不开一个关键词，就是龙井。龙井茶，咱就不喝了，咱们尝尝这个龙井糕吧。我们想尝一尝那个龙井糕，这个龙井糕用什么做的呀？它是西湖龙井茶做的，茶叶做的。对，茶叶做的。那是有茶的味道，但茶的味道也不是特别的明显，不甜，口感有点沙沙的。越吃越吃出这个茶叶的味道了。江南桐屋，是真的吗？看上去有点像木头做的，所有都是铜的吗？是。这座基于悠久的中国铜文化和精湛的现代铜工艺打造而成的江南铜屋，是由中华老字号朱府铜艺第四代传人朱炳仁及其子朱君民耗费多年时间打造而成的。建筑总面积近3000平方，耗费原料铜65吨，凝聚了五代传承的朱府铜艺的精华，是中华老字号与现代工艺的完美融合。你看，这里有铜的筷子、碗、勺，铜的茶壶，铜的香炉，铜的摆件，这些可能听起来都很正常，是吧？但是，我的脚下，这不是瓷砖，这是铜做的。再看棚顶，这也不是普通的棚顶，这也是铜做的。整个屋子都是由铜打造的，这个很厉害吧？你看啊，铜顶、铜地、铜门、铜窗，你所看到的都跟铜有关，能想象吗？就连这个家具也可以用铜来打造。哎呀，坐上去倒没什么感觉，但是有一点啊，铜的重量是很大的，所以你看要挪动这个家具不太容易了。要打造一个铜的工艺品是多么难，何况整栋房子都是用铜来打造。走出铜屋，这条街我们算是逛完了，能够感受到这条从南宋发展至今的商业街所积累下的超高的人气。这里面有年轻人很喜欢的一些时尚的元素，而更打动我们的是这条街所呈现的经久不衰的历史传奇。看到我身后这些老式的居民楼了吗？没错，现在我们来到了杭州的老城区。那在老城区呢，过去一定会发生很多有意思的故事，而很多地道的本帮菜、杭帮菜也是起源于这样的老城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发现啊？在长春有很多比较火爆的烧烤店开了几十年，而他们呢也都是起源于老城区，从地摊做起，吸引了很多忠实的这个食客。那接下来我们也找的也是这样一家从地摊做起的小店，不过在找到这个店之前，我们先要遇见一个人。哎，你好。你好。你好。小明。他是厨师，也是个餐厅的老板，不过看他这个年纪肯定不是从地摊做起的，这个从地摊做到店面的是他的妈妈。这个老味道已经做了几十年了，是不是就这家店？是，叫天天小排面。这个小排面是在杭州很有代表性的一个主食吗？那个杭州是大排面，然后我们觉得现在我们本地人越吃越精，所以说我们把大排变成小排，小排变得更精细的面条。那就是小排面已经做了很多年了，20年的小排面啊，去尝一尝。一般的饭口还没到，但是还有很多人在吃面。就我吗？阿姨，你好，你好，我们是从
吉林过来的，东北过来的，这么远道，对，很远来，对，来尝尝你的招牌的小排面。好的，好的。啊，三连锅扇贝面。我以为后厨是男人的天地，我进来一看，都是女性。这里，基本上都是，我们很多年的老姐妹，所以我们店除了我的舅舅，其他全是女性。啊，这就是我们家的小排面。我们这个面的底，今天用的就是那个杭州的最有名的那个特色面片儿川。片儿川啊，是一定要有新鲜的笋的，这个我知道。啊啊，就这个笋。其实是片儿川的一个标志性的元素，有笋，还有蕨菜。这个是那个肉片，肉片。那实际上它就是片儿川的底啊，片儿川的底，片儿川的三个代表就是就是片儿川，就是片儿川，然后加了排骨。片儿川是杭州的传统风味小吃，面的浇头主要由蕨菜、笋片、瘦肉片组成，鲜美可口，已有百余年历史。好吃，这个面还有点劲道吧？嗯。这个比较入味啊，嗯，我能感受到，就这碗面吃进去，就是有一种特别家常的味道，老味道。所以我看到那个后厨那个从小姑娘干到阿姨，她这20年都在烧这碗面啊，所以这碗面的这个几十年味道都不变，就很稳定的味道。这样一碗普通的片儿川，没有什么不能透露的秘方绝学，只有几十年如一日的品质和良心的价格在支撑着这碗面，默默地走过了20多个年头。而这不短的时间里，这家小小的面馆也收获了八方食客的支持。如今小明也走上了这条路，同样经营着一家餐馆，在旁边还开了一个餐厅啊。对对对啊，我们做本帮菜。本帮菜啊，杭州菜。那我们现在就去感受一下啊，那去尝一尝这个小明哥的本帮菜啊。是这儿吗？啊，对，这就是我的店小明堂。这个可不是小面店那种感觉了，这是很大的店啊，我看有4层楼那么高，而且这个建筑也是感觉古香古色的。小海鲜江浙菜。这个好像一个那个海鲜市场啊，这是我们一楼的点菜区。微型啊，这点菜区微型的海鲜市场，那肯定得先看看这个。那这就是大闸蟹，阳澄湖的大闸蟹。琳琅满目的海鲜品种充斥着这片点菜区，对于海鲜免疫力极其低下的裴达，这次却偏偏没有选择这些诱人的食材，而是另辟蹊径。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吃一下在这个季节你不能错过的本地食材了。首先是螺丝，可能是来到杭州你要不能错过的一种比较鲜味的小吃。那再升级一点的就是螃蟹了。螃蟹这个季节是最好的时候，而且还可以吃一段时间。但是我就不明白了，为什么要上了这么一道看上去看不太懂的，实际上这是一道甲鱼呢？甲鱼其实在我的情节里面是最具代表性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小的时候只要是考试啊，只要是大考啊，我妈一定会给我包个甲鱼，让我吃的发挥的好一点。所以在我们这里其实有一个习惯，就是什么重要的事情啊都要来个甲鱼。这个就是有一个情节在那里。哎，这部分是胶质的部分啊，还有点肉啊。我要尝它的肉柴不柴啊，胶质粘不粘口，粘不粘口，好吧。因为我觉得有点像什么呢？像我们东北吃梨蛙。梨蛙，梨蛙有点粘口。梨蛙，梨蛙点粘口，就它那个哈士米的那个。对对对，那我知道了，为什么有人爱吃甲鱼了？对，这个甲鱼肉啊。是嫩的，但还是有点弹。那我们尝一下下边的啊。螺丝是什么时候最应季？应该是清明的时候。清明。但是一年四季都可以在杭州吃得到。这个做法啊，我没想到是跟这个就是加了一点腊肉，应该是酸汤的调口吧。
哎，微微的有点酸烫。哦，就是抿一口，摇头。哎，对，它抿一口不是那个头就出来了。嗯，然后对，先吃出来。啊，所以，会吃螺丝的，一个人可以吃个一盘。嗯，啊，嗯，就像嗑瓜子一样。啊，就不停的。那接下来，我觉得这个就是。就是小众一点的味道，但是在我们店它不是小众，它是明星，明星产品。就怎么想起来要做这个醉蟹？因为小明哥是在杭州算是做醉蟹做的最早的那一批人，那时候是不是大家都不太敢吃啊？就是除了我们本地人以外，其他的话可能都说这是啥啊？这个毒蟹还能生的吃？随着大家的接受度都越来越高。啊，有些时候他们都能接受日料了，那为什么我们自己老底子的东西他们不尝一下呢？那光是这样的心态，就很多的年轻客人啊，外地客人都开始品尝。醉蟹其实这个就是一种生腌，就是腌制出来的这个生螃蟹，黑的部分到底是什么？它的蟹黄。那黄的部分不应该是蟹黄吗？也是，它两个蟹黄，两种不一样的口感，黄的很细腻，入口即化；黑的比较粘口，黑的比较粘口。有没有一点回味无穷啊？有一点甜甜的醉蟹嘛，肯定是要加酒啊。我们自己觉得它的结合是恰到好处。那它不会在某一个味道上面特别突出，但是它在配合好以后。它真的是在我们的口腔里面会有回荡感。地道的杭州味就是它的本味嘛，就是咸甜适中。应该是我对于这个本地菜的一种理解，就是没有那么重口味，没有那么霸道。对，杭州的美食总是蕴含着很多的故事，杭帮菜的温婉也让人印象深刻。一城一味，杭州这座城的味道，想必会让很多人醉心于此吧。天色渐暗，夜晚的杭州也是这般美好。不断找寻美食的裴达再次出发，这次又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惊喜呢？夜幕降临，肯定是到了找美食的时候了。今天呢，我们要去吃一家川菜。大家很好奇，很纳闷，为什么要在杭州吃川菜呢？两方面原因。第一方面呢，我们是在杭州待了两天了，可以说本帮菜、杭帮菜都吃了不少，所以想换换口味。第二方面原因，这家川菜馆子已经在杭州开了20年了，而且异常火爆，所以现在我们要去体验一下。大川先生小馆儿啊，从这个字面上看得出来，这是一个开川菜馆子。还有就是这个老板，应该叫大川。您是老板，是大川，我叫大川，大川哥。那个，很多人推荐您家，说你家是在杭州开了很多年的老川菜馆子，招牌是特色是什么？很多菜经针对杭州人定制的，我有个五味虾，就是咸甜酸辣麻。那个柴锅牛蛙，牛蛙，我看了给他们点了，那就看您的手艺了。好的，好。这叫柴锅牛蛙，下面这是应该是用泥做的，这个炉子里边放着这个炭，这种上菜的状态还真的是挺暖和的，应该是麻辣口味的，麻辣鲜香，牛蛙的口感就很嫩嘛。说话一遍。
个吃，别光吃啊。停不下来，懂吗？停不下来，就吃的觉得很过瘾。为什么呢？他基本吃半只牛蛙，所以你吃的特别过瘾。然后真的是超级嫩，特别嫩，就是因为那牛蛙很新鲜，火候掌握得很好。吃完这一餐，裴达又再次踏上旅程，连夜赶往这次旅程的最后一站绍兴。现在是晚上的9点钟了，我们刚刚到达绍兴这座江南的小城，鱼米之乡。不过关于绍兴，我想必大家都不陌生吧，几个关键词就足以介绍了。位于浙江省中北部的绍兴市，是具有江南水乡特色的文化和生态旅游城市。这座有2500多年建城史的城市，也是首批国家历史文化名城。众多古今名人也都从这座城市走出去，也让这里成为了名士之乡。怎么样，对关于绍兴呢，我就不做过多的赘述了。这个时间段我们还是要在绍兴找一找比较有代表性的美食美景。枯藤老树昏鸦，小桥流水人家。尽管这首诗的意境有些悲凉，不过还是很有画面感的。我们东北人呢，就很幻想有一天能来到江南感受一下这个小桥流水人家。你看我现在站在小桥上，身后呢就是流水和两岸的人家。不过这个时间段有点晚了，就连我身后这个乌篷船码头都已经没船了，特别的遗憾。所以明天一定要来这儿感受一下绍兴的美景和美食。哎，这个光线就对了，露出了碧绿的河道，古朴的房屋，江南水乡的意境是跃然眼前呢。那么这条老街也正式开门营业。是绍兴的地方戏啊，听不太懂，但能够感受到他介绍的应该是绍兴当地的特色啊。我们现在来到这叫仓桥直街，这是一条老街了。这条街呢是由河道、民居还有这样的老式的民居所组成的。那么网上也说了，这个很多老式的民居很有年头了。这个来到绍兴，来这里逛一逛是不可错过的。而根据我们的经验啊，一定要上午来，人少，气候又好。这臭豆腐，景区里的美食怎么样？哎呀，刚刚还看很多人排队啊。这个是绍兴的臭豆腐，是不是？哦，上过这个报纸的。看来你这个小吃，这个有年头了吧？对，多少年了？20多年。20多年，就砸这臭豆腐来着。多少钱一份啊？5块钱。大会很小，嗯，价格还可以。这里当地知不知道？陈道明知道啊。东芝啊，这里拍的现在六街顶是林子姐姐。那后面的话就前面听懂了。他跟我说什么陈道明？这当地不懂。啊，陈道明我听懂了，但是陈道明以外的所有话都没听着，都没听懂。我们是在问，就是说在仓桥直街哪些房子是清末明初的老房子，老房子，洪家叠名。然后大叔呢，特别热情地告诉我，洪家，啊，就是听不懂。啊，这个冯家是陈道明的朋友。不是，他是在拍他的屋里拍的，这里也拍的，这里呢。我们家啊，台门啊，冯家台门，那个台门是那个建筑是，也古了，对，很久了。陈道明拍过的，他说的冯家台门。陈道明哪里住？陈道明在那住，啊，电视剧里边冯道明演的，那个场景就是在那儿。终于听明白了，大叔告诉我们说，
这个冯道明拍电视剧。陈道明啊，对，说大叔说这个陈道明拍电视剧，在这第几？在36集的电视剧。这都得取过景是吧？哎，对，都取过景。在哪？那个台门在哪儿？冯家台门在哪儿？西面十字路口马东街道。在路口，然后呢，直走。他这里。他说了好多我都没听懂，但是经过深度的沟通啊，我逐渐的听懂了绍兴的这个方言啊，一点点。龙家台门啊，往前走。哎，这个就是冯家台门了。可能现在很多观众都有疑问，这个台门是啥意思呀？如果你忍不住可以问一下当地的绍兴人，他会说，哎，台门是我们当地人对房屋的一个称呼，进到里面你也能看得到。这个介�绍，冯家台门，1927年啊，这个很久了，5间2进，均为楼房，啊，可见在这条街上，只要是楼房的，面积足够大的，就会被称为台门。这个不是说大家可以到里面随便参观的吧？你看他说不要拍照，因为这现在都是个人家。我们走过来只是在门口啊拍拍照留留念就可以了，里面你看会打扰人家休息的，不要拍照。身披桂花香，我们在杭州感受到了杭帮美食的传统与创新的碰撞所给我们带来的惊喜。身在小河旁，我们又能感受到江南鱼米之乡的恬静与惬意。整个旅程呢，就像在品味杭帮美食，不强不烈，不浓不郁，就像是杭帮美食所传递出来的食材的本味，也许这就是生活的原味。我们的旅程结束了，期待下一次旅程的开始。